最初的时候，我们各自说起有什么梦想。你说你想重新变回野族。所以呢？你为什么想变回野族？你不也想重新做回人？大家都要做回自己，没有为什么。你做过你自己吗？其实你从来都没有做过你自己。你最初一贬是秋山组织，他给你做了一个模子。那时候你不是死的，你只是秋山操控的一个傀儡。好不容易脱离了秋山，复活之后，你做的每一件事都是白银希望你做的事。又或者说，其实你是在复活白银。你根本就没有做过自己，谈什么做过自己？我告诉过你，从某种程度上来说，白银就是我。真的觉得我们俩是一个人吗？如果是的话，那为什么白银想嫁给尚远宽，而你不想？为什么那些忍辱负重的想法你想不出来？因为你们的想法和做法完全都不一样。谁会认为我们是一个人？思德，你如果想做回自己，只有在这个时候，此时此刻，才是真正的你自己。我跟白银本就是一体。这是偶然分开，于情于理都应该合体。一盆水泼到我土里，那就是泼出去了，难道还能重新变回清水吗？子弹，所有的事情都是往前看的，没有听说过往后退的。既然你们已经分开了，那就说明天意就是这么安排的。你如果要说于情于理，秋山强行促成你一变，本来就属于逆天行为，一开始就不合情理。你如果想用彻头彻尾的合乎情理，那你就应该变回白藤君。你受够了没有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
我这是什么呀？子楠，救我！救我！船开过来。好，好嘞，好嘞。我好，我就位了。好，开过来。啊，那我可能只能划过来啊，我不会开啊。你不会开独木舟？不会开独木舟，我没有驾照啊。这种小的不需要驾照啊，直接开都不来啊。怎么开呀、啊，这玩意儿？那个马达，马达，它有线，你冲一下。马达。你冲一下，冲哥就行了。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太棒了，成功了！水鬼呢？
段小姐不一定记得他。真的哈，你还是他亲戚呢。一起经历了那么多的事儿，要说没感情吧，还有点感情。以后就形同陌路了。真希望他偶尔还能想起我。算了算了，也别想起我们了。以后他过他的生活，咱过咱的日子，活着比什么都强。走吧。走啊。怎么又一个？水，然后给了秦芳一掌，差点给他打狐狸去，一阵风似的，好像是去高速公路那边了。你们等着我。